流量明星撑不起票房。肖战、射雕数据揭露真相。流量明星与票房的争议，娱乐圈的风云变幻从未停止过。最近，关于流量明星是否能撑起票房的话题再次引发热议，而这一次的主角正是顶流男星肖战。随着由他主演的《射雕》电影上映，关于流量明星的作用与影响力又一次被推上风口浪尖。许多媒体纷纷下定论，称流量明星撑不起票房，甚至在电影上映前后就不断有人质疑肖战到底有没有能力凭借自身号召力让一部电影真正火爆。然而，事实真的如此吗？射雕的票房数据和口碑到底隐藏着怎样的真相？让我们深入分析，一探究竟。肖战的成长之路，他只是流量明星吗？在谈论肖战的演艺之路时，许多人往往忽略了他背后的努力，仅仅用流量明星这3个字去定义他。但事实上，肖战的成功并非偶然，他经历的挑战远超外界的想象。2015年，肖战还是一名普通的素人，过着与大多数人一样的生活。他并非科班出身，没有背景，没有资源，更没有一夜成名的捷径。但因为对表演的热爱，他勇敢地踏入了娱乐圈，从零开始学习。初入行业时，他的演技并不完美，但他始终保持着一颗谦逊学习的心。从星号哦，我的皇帝陛下的小成本网剧，到陈情令星号的爆红，他的演技在一次次拍摄和磨砺中不断进步。星号肖战的成长并不容易，他经历了网络暴力，也曾被行业质疑，但他没有放弃。星号面对外界的非议，他选择了用作品证明自己。他在拍摄《狼殿下》时，为了诠释角色，专门学习骑马和武打，哪怕受伤也坚持完成拍摄。余生请多指教中，他饰演温柔又隐忍的医生顾魏，精准地呈现了角色的细腻情感，获得大量好评。而在《玉骨遥》里，他更是挑战冷漠内敛的神官角色，以眼神和细微表情传递角色情绪，展现了超越流量的演技实力。如果仅仅因为他有庞大的粉丝群体，就将他的努力和才华抹去，那对他的付出无疑是一种不公。肖战不是一个靠流量生存的明星，他是一名真正愿意沉淀自己、不断进步的演员。射雕电影评分风波，是低分还是被黑？射雕上映后，网络上的评分争议迅速发酵，有人说他评分低，说明肖战撑不起票房，也有人指出评分本身受到了大量恶意评分的影响。究竟事实如何？我们需要理解评分系统的运作机制。在豆瓣、IMDB 等评分平台上，评分主要由普通观众给出，但也正因为如此，它极易受到舆论引导和情绪化评分的影响。一部电影的评分往往并非单纯反映电影质量，而是综合了大量主观因素。尤其在明星影响力极大的情况下，粉丝和黑粉的对抗评分会使数据失真，这一点在肖战主演的电影和剧集中屡见不鲜。射雕上映后，一部分影评人和观众给予了电影客观评价，但与此同时，也有一群人在电影上映前就开始打一星。星号他们可能根本没有看过电影，只是出于对肖战的偏见，或者是对武侠电影的不看好，就直接给出差评。星号更有甚者，社交平台上甚至出现了组织化的评分公式，让电影在短时间内评分骤降。这种情况下，评分真的能说明电影的好坏吗？显然不能。评分本应是观众对电影的真实反馈，而不是网络站队后的情绪发泄。电影的好坏需要观众亲自去电影院体验，而不是被那些先入为主的差评所影响。而事实上，很多看完射雕的观众表示，虽然电影在部分细节上仍有不足，但整体制作精良，肖战的表现也超出了期待。他的郭靖憨厚中带着成长，打斗戏流畅自然，展现了与以往不同的气质。这些真实的声音才是电影真正的评价，而不是那些被操控的评分数字。票房数据说话，射雕真的失败了吗？一部电影的票房成绩不仅仅是主演能决定的，更多的是由市场环境、同期电影竞争、宣传策略等多方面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
而《射雕》的票房数据实际上并不如某些媒体描述的那样惨淡。星号，首先，《射雕》并未被真正市场淘汰，相反，它在武侠片市场表现不俗。星号，在当下的电影市场中，武侠片本就不是主流类型，观众的兴趣已逐渐转移到科幻、悬疑、动画等类型。但在这样的市场环境下，《射雕》的票房依然能在武侠片中名列前茅，已经说明它的市场认可度。其次，同档期竞争激烈，《射雕》面对的是《哪吒之魔童降世》《飞驰人生2》等超级强片，这些电影背后有着更大的市场基础和粉丝群体，形成了天然的票房竞争压力。即便如此，《射雕》依然能维持稳定的票房增长，这意味着它并非彻底失败，而是仍然有一定的市场号召力。最关键的是，星号肖战的粉丝贡献绝不仅限于短期票房，而是长期的电影传播效应。星号流量明星的粉丝群体往往会在社交平台上进行二次传播，带动更多潜在观众关注电影。虽然粉丝的首轮票房贡献很重要，但真正能决定一部电影成败的是后续的口碑发酵。而从目前来看，《射雕》的口碑并没有像某些人预测的那样崩盘，反而在部分观众群体中获得了不错的反馈。那么，肖战撑不起票房这个说法还成立吗？还是说，这是部分人故意制造出来的失败假象？观众的力量真正决定票房的是谁？在这个数据驱动的时代，我们常常误以为明星的流量是票房的唯一决定因素。然而，真正决定一部电影成败的，从来不是某个明星，而是观众的最终选择。演员的确可以为电影带来初始关注度，肖战这样的流量明星的确有足够的号召力让影迷关注这部电影，但能不能让更多普通观众买单，仍然要看电影的质量和口碑。星号，如果电影真的足够好，哪怕主演是新人，他依然能靠口碑发酵带来好成绩。星号，反之，即使是顶级流量，若电影本身不被观众认可，也难以持续吸引票房。肖战的粉丝可以在电影上映初期贡献一波票房，但如果电影真的不行，普通观众不会买单，票房也不会持续增长。而《射雕》的成绩说明了，它并不是单纯靠粉丝支持的电影，而是有真实观众认可的作品。星号，归根结底，电影市场的核心是观众的选择。星号，评分、流量、票房这些因素固然重要，但真正影响电影命运的是观众走进影院的那一刻。面对市场的多元化，我们更应该尊重每一位演员的努力，尊重每一部作品的真实反馈，而不是仅凭1-2个数据轻易地否定一部电影或一位演员的价值。支持自己热爱的电影，理性看待流量。流量明星撑不起票房是一个经不起推敲的论调，尤其在肖战身上，他已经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他远不只是一个流量标签。在娱乐圈，真正决定一切的不是网络上的口水战，而是电影本身的质量以及观众的真实反馈。我们要学会独立思考，不被评分和舆论左右，而是用自己的眼睛去判断电影的好坏。星号，你怎么看待肖战主演的《射雕》？你认为流量明星能决定票房吗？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观点，我们一起讨论。记得点赞、关注，并在评论区交流。如果你喜欢这篇文章，别忘了点赞支持。星号，你的每一个支持都是我们创作更优质内容的动力。星号，订阅我们的频道，第一时间获取更多精彩资讯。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